花莲县吉安乡有一处龙须菜田疑似遭到恶意的喷洒农药，整片菜呢都中毒枯死。所幸菜农发现的早，让原本已经出货的100公斤的龙须菜没有流入到市面。而究竟是谁下的毒手，菜农认为是砂石业者假愿报复。我们是昨天早上才发现，对，这应该是前天晚上撒的。一整片的龙须菜田被农药毒得几乎全部枯萎，菜农们看到辛苦付诸流水，心都碎了。到底是谁这么可恶？大家怀疑是砂石业者搞的鬼。检举砂石业者这个人，你认为啦？我认为啦，哎，我有把这种事情哦，检举给这个警察局啊提供。还好发现的早，这些龙须菜并没有流入市场，免了一场毒蔬菜的灾难。但究竟是不是砂石业者下的毒手？花莲县农会誓言彻查到底。但是看这个目前这情况，大概是一个就是年年春嘛，哈，一个就是巴拉瓜嘛。再看看这些枯萎又卷曲的龙须菜，真的万幸没有人吃下肚，但揪出歹徒刻不容缓。除了农会加紧厘清农药品种，检警也已经深入调查。